怀念台湾民主之父郭雨欣，高盛函注。李鸿宽先生刚才发推说，讲到国民党没有登记，还是高盛函当年写文章戳穿的。是的，这是我意气年轻的时候与台湾元老政治家郭雨欣先生交往的几件往事。国民党独裁暴政在台湾小岛上铁拳统治，穷凶极恶，无法无天，公开宣布不允许任何人阻挡，否则绿岛监狱伺候。我在70年代初就首先写文章指出，国民党是没有在民政部登记在案的非法组织，何来权力不允许别人阻挡？国民党在美国檀香山成立，无论在大陆还是在台湾，国民党都是未经登记在案的非法组织。六法全书当中没有政党组织法，没有政党登记法，也没有政党管理法。因为国民党认为，就像中华民国没有总统继承法一样，蒋介石一定会万岁，也没有人敢讨论蒋介石的死。因而在台湾，暴死和阻挡都是犯天条的罪恶，没有法律哪能登记呢？活该倒霉的国民党一直认为蒋介石会万岁，所以不需要总统继承法，也不需要总统退位优待法，还愚蠢地认为国民党在台湾铁打江山无可替代，所以不需要政党法。我在这儿得澄清一下啊，我前两天啊，上一个视频吧，讲到了这个南京大屠杀。我讲到南京大屠杀，中共现在搞这个南京大屠杀纪念，说什么杀了30万人啊等等啊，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卑鄙的这个说法啊。老蒋在当年确定南京面临日本人的进攻的时候啊，采取什么战略啊，是学这个斯大林格勒保卫战那种英雄的抵抗，打巷战，誓与南京共存亡，还是学法国的巴黎投降，明明知道打不过人家投降，哎，我们把这个城市让出去，请日本人有秩序的进城接管这个城市啊。所以老蒋实际上没有一个明确的一个战略方针，所以就最后这么一个结果。我对老蒋有所这个批评啊，这个我后来一想不太合适啊。老蒋那个时候啊，老蒋手下没有太多的高人，老蒋自己也不懂打仗，就是接受苏联斯大林的这么一个任务啊，为了做斯大林的干儿子，必须得在中国挑起日中战争，这没办法，你知道吗？所以老蒋和国民党是在当时是苏联的干儿子，中国共产党是苏联的亲儿子，他们就是要把日军，他们的政治任务，苏联斯大林交给他们的政治任务就是要把日军把他拖在中国，把他拖死啊，就是遍地搞抗日战争，遍地的让日本去占领，把他的军队都消耗在中国大陆。这样的话呢，在二次世界大战真正打起来的时候，日军既武力没有力量去北上配合德国从西线进攻，从东线占领西伯利亚，没有这个能力，同时日军也没有能力南下，因为他没有那么多兵嘛，南下去侵害英国和美国的利益，所以等于困死，等于把中国这个地方搞成啊、三光政策。我小的时候说日本人扫荡华北农村是三光政策，这个是共产党扣在日本人头上的一个帽子，实际上不是啊，实际上是蒋介石搞的三光政策，任何一个城市撤出去之前先放一把大火，把他妈的大火把城市烧掉啊。南京的时候呢，大概老蒋实在是没有那个下不了这个决心把南京一把大火烧掉，所以就搞成了一个就是他自己跑了，唐僧智吹了个牛逼，最后也没把唐僧智也他妈跑了。所以整个南京沦陷这个事儿啊，如果是站在全人类战争与和平，投降还是拼死，在这个抉择当中，南京保卫战、南京沦陷、南京大屠杀都是蒋介石脸上的一坨屎啊。老蒋后来就不提这个事儿了，
国民党政府老蒋他就不愿意提南京这个事儿。共产党在相当时间里面，一直到80年代，我在南京读大学的时候，也没听说南京大屠杀这个概念。啊，是后来到了90年代之后，共产党这个又长起了一代人吧，这他妈根本就完全不懂啊，就开始炒作南京大屠杀这个话题。那后来美国有一个张春如这个傻姑娘，啊，这个受了美国的新闻学的教育，不懂历史，根本就没有知识，没有学问，但他文笔不错呀，他是个记者啊，哎，所以帮着共产党炒作成了这个南京大屠杀，强奸南京 ，The Rape of Nanking， 把这个题目做起来了。做起来之后可是真丢人呐，中国人丢人呐，中国人这种今天捍卫南京大屠杀，屠杀30万人的这种说法，纯粹是疯子。所以像董迅这样的年轻人举报他的妈的老师，这就是荒唐啊，这个就是丢死人了啊。所以我上期视频可能讲到这个地方呢，对老蒋要求太高了。我们要回到当年那个时间点，老蒋就是苏联的干儿子，他干的活就是干儿子的活，共产党毛泽东是苏联的亲儿子。你从这个角度去讲的话呢，你就算了，哎，别苛求于他了。你不能够用苏联打斯大林格勒保卫战的那种英雄的那种办法去要求蒋介石，你也不能够要求巴黎人民和巴黎的政府在面对纳粹希特勒进攻的时候啊，明明知道自己无力抵抗，那就是明智的做出投降的决定。这两个都是可歌可赞的，各有各的这个优点吧，各有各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唯独南京这种做法，既你妈的不投降，又你妈的偷偷摸摸打巷战啊，实际上你们要找到那个拉贝日记的原版那本书的话，拉贝个人收藏的原始照片里边，那个书里面有啊，好多照片，南京的那些国军战士来不及逃跑的是已经投降了。标志是什么呢？就是拉贝日记我看到的英文版的那个插图照片里边，国军战士把枪、把机枪、卡车全部码在南京的主要街道上，堆积如山，一个山包一个山包的，都是枪，就放那儿让日本人来接管，人跑了，人自己逃命去吧。很多国军战士呢就脱下了军装，换上了老百姓的服装，躲在哪里啊？躲命啊！那个时候，啊，想渡过长江去逃命，逃到江北去，不可能，没有船。而且是12月份，南京非常冷的时候，你想游泳游不过去，中间就冻死你，冻僵了，所以很难啊。那战士只好他们只能是把军装脱下来，换成老百姓的服装，躲进国际安全区。那么这个国际安全区它的宗旨说得非常清楚，那我们这里面是没有军人的，那就是他有保证啊，拉贝得为这个事背书啊。但是拉贝自己也有点小心思，他是偏向中国人，他说哎呀，我知道看着你，我一眼看到你是个战士，但是由于你那个上衣的军装已经脱掉了，下半身的军装没来就换，没有裤子，上半身穿的是老百姓的服装，下半身穿的是国民党的军服，没有武器，我要进国际安全区。那拉贝让他进呢不让他进呢？严格讲不能让进，你让进你就违背了这个国际安全区的这个宗旨，那日本就可以来搜人来抓人。那么他实际上是让他进了，很多这个战士啊就进了。这里边中国人不光彩，真的不光彩，你看你按什么标准要求中国人。所以后来这个到了现在，中国人包括习近平这个傻叉还到南京大屠杀博物馆去题词啊，去瞻仰啊，去他妈的访问啊，丢死人了。这个历史是确实拿不出来的，你中国人有什么发言权啊？你讲什么道理啊？
你讲宋，你讲这个秦朝的故事，啊，你讲白起坑杀四十万赵军，他为什么要坑杀四十万赵军？不累死他吗？那很简单吧，他要想封侯，他就得把四十万这俘虏给杀了。为什么呀？秦国他是个真正的老牌的军国主义者，啊，军国主义国家。日本后来学的就是秦国，商鞅变法，全民皆兵。你想封侯，你得告诉我你杀了多少敌人，你拎着头来嘛，我给你看你杀了多少敌人，就是这样的。所以白起必须得把他杀了，他才能封侯。他要不杀这四十万赵军的话，他养不起，他没法控制这些人。那个时候的士兵，那吃饭就是个问题，没有现代化的，啊，这个啊，这个叫什么来着？叫 mass destruction weapon WMD 叫啊 weapon of mass destruction。那个时候没有，那怎么办呢？四十万，一个口号反了吧，你就反了嘛，你杀都杀不来不及杀嘛。你按照那个传统，你项羽坑杀二十万秦军，按这个传统和南京大屠杀，这叫事儿吗？这本身就不叫事儿嘛。但是中国人现在由于共产党给他们带到沟里去了，中国人绝大多数年轻人，像董迅这样的傻叉啊，他理解，他永远不可能理解了。所以今天回到徐州这个啊，这个精神病人生了八个孩子这个事儿呢，很多中国人傻叉也他妈的根本就没有思考能力，跑到我这儿来污言秽语啊，胡说八道啊。今天他妈一开始这个设备费了很多劲儿啊。今天主要是讲的这个八个孩子的这个母亲啊，我看到人家徐州发布了，知道吧？人徐州基本上把这个事搞清楚了。徐州发布是说，丰县生育八孩女子，调查进展情况汇报。现在这个中文呢，使用者都是没有一个规范的用法。你比如说徐州这个事儿，到底是八个孩子的母精神病母亲生孩子事件呢，还是叫丰县生育八孩女子调查进展报告？没有一个统一的关键词，所以你搜起来搜不全。这个我在前年我就警告过，这个武汉肺炎一出来的时候，我就说一定要统一的名词啊。结果现在乱掉了，其实疫情也是这样的，你搜不到一个，你没有一个关键词可以把所有的信息全部搜出来，各有各的叫法，而且越叫越乱啊。就是总之来讲，徐州这个事儿，他们丰县公安局大概派人到云南，首先这个女子来自云南啊，我看了一下那个地图啊，真的在云南和缅甸交界那个地方，还是个傈僳，叫什么傈僳族是吧？还是傈僳族啊？是一个自治州里边很边缘的地方来的。云贵川好多妇女被通过这个人贩子进入中原地带来谋生啊，就是云贵川的人。我看看啊，关于杨某霞的身份，通过这个调查组通过查阅杨志民和杨某霞婚姻登记资料。我认为讲的这个东西还基本上说，这个人呢原名叫小花梅，他的父母已经去世了，父母都已经去世了，云南省福贡县古雅村人，也没搞清他哪年出生的，他多大岁数都不知道，只知道他在1994年的时候结婚了，嫁到了云南省的保山市，1996年离婚是回到这个亚古村，当时表现出言语和行为异常，就是1996年的时候就是已经不正常了，看上去就是有问题。那个时候呢，有一个姓桑的一个人叫桑某某，是一个女的啊，这个人嫁到了江苏省的东海县。这个小花梅的母亲呢，就委托这个桑某某呢，
说你把他带到江苏去，顺便给他治病，以治病为目的到江苏去治病，同时呢如果合适给他找一个人家。这是一说啊，这调查很多人在追究这个事，说这个桑某某是不是个人贩子，因为中间这个桑某某和这个杨某霞就失散了，失散之后他也没有报警，也没有通知家属，这事儿就不了了之了。所以这个反正是这个故事已经搞，但是有一点，这个徐州这个报告有一点让我很震惊，这个我得提醒这些听众啊，这个报告说他们通过南京医科大学的实验室已经测了这八个孩子的 DNA 亲子鉴定，结果这八个孩子都是他俩人生的，不存在说这八个孩子还不是一个父母，这八个孩子是一个父母，就是他们俩，而且公布出来。其实警方做这个 DNA 鉴定报告是非法的，为什么？侵犯了这八个孩子的隐私啊！啊，你这个我不知道你能不能理解。如果你不能理解的话，你们这些听众，我告诉你，现在已经进入一个什么状况啊？进入一个他娘的可以乱测 DNA 亲子鉴定的这个地步了。这个 DNA 亲子鉴定只能说当事人自己有需求提出来可以测，如果当事人没有需求没有提出来要做这个亲子鉴定，你设想一下，公安局突然间就给你测亲子鉴定，为什么？因为有他妈一大帮傻逼网民想知道是不是亲子关系，知道吗？这就乱套了，这是对这一家人的隐私的肆意侵犯，肆意践踏，没有任何法律依据允许这个公安局做这个亲子鉴定。不能说你们这些傻逼网民想他们知道这八个孩子的亲生父母是谁就得去测，为什么？你没有资格想知道，你没有资格知道这个结果，否则的话另一帮傻逼网民想知道你是不是你亲爹妈生的，你要不要去测？公安局是不是强行可以测你的 DNA 亲子鉴定啊？你想这社会不就乱套了吗？哎，这是 DNA 亲子关系，是他妈的你的基本人权，这个隐私归你。任何一帮另外一帮傻逼网民想知道你的这个亲子关系，你可以不搭理他，明白吧？现在已经失手了，现在公安局他妈的丰县公安局和徐州市就已经给他测了，而且公布出来了，一测完了，结果知道都是他们，还好这个结果都是啊。你说这不是暴民政治吗？这是典型的暴民愚民政治，这就相当于郭文贵一身后换出来妖魔鬼怪，提出来的完全是非理性的要求。他就问林官，你强奸了郭文贵他娘，你林官你不能强奸郭文贵年迈的老母亲，操他妈的，就是傻逼吧，全是一帮傻逼吧，那就是一帮傻逼。还有一个，我今天其实主要想讲的，纠正一个啊认识上的错误，就是绝大多数人被《盲山》这个电影给忽悠了。《盲山》这个电影它的归类应该是故事片，它是一个故事，它不是一个纪录片。故事片就是段子，就是《三国演义》，就是小说，它就是讲一个故事。这故事不能够当真，故事可以来源于生活，但是它应该高于生活，对吧？艺术来源于生活，但是艺术高于生活。你不能够把故事片当中讲的故事当你妈的证据，当你妈的法庭材料，不行。故事就是个娱乐作品，郭文贵一声吼，郭文贵吼的全是他妈的娱乐。郭文贵说你妈的孙立军的老婆在澳大利亚啊，郭文贵他妈的私生子在他妈澳大利亚，郭文贵他妈的说
孙立军在他们澳大利亚的银行里有了吗？200亿，你妈的信呐！光棍是你妈的娱乐，光棍一身口齁的全是娱乐，不是你妈的新闻热点。热点你，哎，和平，和平就是把娱乐当成了新闻。谷小夏，美国之音中文部主任，谷小夏把娱乐当成了新闻，以为光棍一声吼是21世纪中国人最大的一个新闻，这你妈的闹了笑话，就是搞不清娱乐和新闻的关系。娱乐是娱乐，娱乐可以是假的，可以是幻想的，可以是胡编乱造，新闻必须是真实，如果不是真实的东西，那不叫新闻。所以中国人在故事片，故事片就是消遣娱乐的东西，和纪录片这关系搞乱掉了。这个导演李阳拍过盲井，拍过盲山，他都是用首先这个他拍出来的东西最终的产品它是个故事片，因为里边有失真，你如果按照纪录片的要求的话，那肯定不及格嘛，它不是纪录片。但是呢，它因为中国的传统，中国的共产党的这个宣传的习惯，它其实不太强调故事片和纪录片的区别。在全人类的电影影视作品分类当中，纪录片就相当于新闻报道，故事片相当于文学创作艺术作品，这不一样。所以中国人觉得，你看很多人在我这留言啊，在我上一个视频当中留言，我操，把你们盲山那个东西，把你妈的盲山啊里边讲的那个画面的情节当成你妈的真的东西来跟我讲，那我你说我要跟你辩的话不累死了吧，你自己搞乱掉了，你自己分不清三国演义和三国志的关系，你自己分不清文学和你妈的历史的关系，你自己分不清他妈的故事片和纪录片的关系，你自己啊被中国共产党多少年的报告文学这个奇葩的分类搞乱掉了。哎，其实报告就是报道，那是要绝对以真实为基础，文学就是创作，我一个文人我想到什么就是什么啊，我可以想象出三体那样的作品出来呀，三体在美国还有畅销呢，还挺畅销的，那是真的吗？当然不是真的吧。Freedom Love 这个傻逼说红薯啊，红薯你妈了个逼，说你在为中共洗地。我没为中共洗地，你这个吃中共狗粮的民运叛徒，你对华人网络世界的最大贡献就是捧红了小丸子后被小丸子打成了疯子，你现在你妈的这个傻逼，我操。这个 Freedom 是典型的这个脑残了。游遍德国这个傻叉又来了啊！游遍德国说故事片当然不是新闻，那你告诉我盲山到底是故事片还是纪录片，你自己拍拍脑袋问问。如果是故事片的话，你他妈当真干什么呀？你这么多傻逼跑我这儿跟我举盲山的例子来证明徐州八孩的母亲是怎么着被绑架，哎，这是扯淡嘛。还有一些傻逼呢，我在这儿在像是这个故事片和纪录片的区别，应该怎么看故事片，应该看怎么看纪录片，以及这个导演李阳啊，这个叫李阳是吧，西安人，他失误就在这个地方，他把这个其实他应该去拍纪录片，纪录片也可以获奖啊，也可以拍得非常优秀，他这绝对真实，每一个细节都可以请观众自己去独立核实，这叫纪录片啊。像我讲的东西绝大多数讲到涉及到人涉及的事儿，我努力做到让你们可以独立去核实，而且我把这些链接都告诉你。
啊，这个真人不讲假话啊，名人站在名人就站在名处，不啊、不在。我说小丸子是他妈的假空姐，百分之百。我说小丸子玩了李志威，害了李志威啊，跟李志威上了床，骗李志威给他30万，百分之百真实。你可以独立核实，找到李志威。李志威是东方航空公司驻日本的一个业务代表，中层干部，啊，管物流的。他跟小丸子有长时间的接触，两个人上过床。最后小丸子跟他上了床之后，一边拍着录像，拍着视频，然后一边他妈的举报，最后导致李志威婚姻破裂。李志威的前老丈人是他妈很牛逼的人物啊，这个被开除，家庭破裂，搞得他妈人不如人不如人。啊，这很惨啊，这是真事啊，你可以去独立核实啊。这你在中国大陆想找到李志威应该不是很难，这毕竟是个知名人物嘛，而且东方航空公司现在还在啊，他有大量的员工啊，你可以去找啊。啊，所以小丸子是绝对是他妈的是个骗子，他也不是80后，他出生在1972年，出生在东北黑龙江农村，他爹是个上海知青，他妈是个黑龙江女青年，是一个农村青年。我没有，我就是实事求是的讲啊，他在东北黑龙江农村住到12岁，这是他最羞辱最羞耻最不愿意提起的这一段经历。后来拉上他爸的纽约那个黄道主，那个黄道主他说黄道主84年的，我啊，黄道主82年的，我84年的，反正是怎么着，这个小丸子出来骗你们，在他妈空间里讲话，他就是想极力啊，极力抹掉他人生当中的前12年，这是他妈的他觉得很丢人，这是真实的。哎，我为这个事儿所有的这些提供一切方面，请你们独立核实，你想独立核实你去核实去吧，绝对不是他在黄河边的征婚节目当中讲的那些东西，那他妈全都是给你们喂臭狗屎的，你要信的话，你要再信那是你的事儿啊，你可以学澳大利亚那个方明权啊，去跟去认小丸子做亲妹妹啊，你可以去。这个游遍德国就这个游遍德国，这也是个脑残，哎，这他妈的他不知道他不知道自己脑袋乱掉了，就是开始给我乱扣帽子，说我什么中国北方农村男权，嗯，和男权女权就别扯鸡巴蛋，我对男权女权也没兴趣，你生个女儿我也挺高兴，嗯。这个 Freedom Love 我给他拉黑了，这个这是个纯傻逼啊，疯了，这小子已经疯掉了，给拉黑了啊。Freedom Love 说你这个频道马上被什么什么什么被油管执行，就是疯子，脑袋不能够正常思维。啊，这小丸子天天做梦，我他妈给你判决书，我他妈的给你起诉书，啊，赵大将军吃软饭，他还能够，小丸子你得佩服他，他能够不花钱请到赵大将军和那个伪律师江涛来他妈的给他送传票啊，不存在的一个假传票啊，表演还直拍露脸，这还是有两下子啊。说正事儿啊，今天主要是讲，今天的主题是请你们一定要记住，中国有一个非常莫名其妙的分类叫报告文学，这个他妈的害了无数人，绝大多数人搞不清楚什么是报告，什么是文学，这他妈是两回事啊。报告实际上就是一种新闻，报告就是报道，文学就是创作。这个要说最早在史记司马迁那儿也有很浓的文学成分，这个给读下来很过瘾，觉得他妈的哎呦妙笔生花啊，甚至心理活动都能写出来，你想象力很丰富，但是写历史最忌讳的就是凭想象去填补历史空白，这是不可取的啊，因为你对后人不负责任。所以这个纪录片是真实反映客观情况啊，如果芒山这样的故事，我相信有这个事儿啊，中国这个大骗子太多了，像光贵这样的骗子，像他妈的赵岩这样的骗子啊，芒三这样的骗子啊，这你妈的一耗子这样的骗子，小丸子这样的骗子啊，他妈的啊，就像芒山这个电影里讲的啊，这很
那是很厉害，因为有些大学生，这大学生没见过世面，太他妈单纯了，他急着要找工作，我操，现在我操，宣传这样的，揭露这样的骗局，对于挽救女大学生，那些幼稚的大学生是有意义的啊，这个要承认，但是你必须得啊，你必须得说清楚这个事儿呢，啊，不能够乱套。现在有很多傻叉脑袋他妈的不会思考了，他就非得一口认定人家徐州这个生了八个孩子的女人就他妈的是就是盲山电影那个啊，就是在线，我操，这个是莫名其妙啊。这个托尔斯泰有一句名言，是安娜卡列尼娜开头 一句名言，说这个幸福的家庭是一样的，不幸的家庭各有各的不幸啊。这些进入异地啊，由于金钱的交易被或者经过人贩子啊经手的这些异地的这些婚姻，有的进入一个非常悲惨的这个结局，他没有一个统一的标准的格式，他的不幸各有各的原因。我这一辈子长得这么大，我就看到过一起这样的一个妇女啊，我说过啊，就是我认识的这个女的是从贵州来的啊，她是幸福的，她最后结局是完美的，非常幸福，哎，很成功，因为她这个老公呢，她老公啊和这个能赚钱，家庭也很幸福。她和盲山那个是完全不是一回事儿。游遍德国说巴孩男，什么叫巴孩男啊，什么巴孩男啊，巴孩女吧，你看看有赞同你的吗？没有，我们到现在为止只有14个点赞的，说明这个里边愚民最多，全是他妈的不懂事的，脑袋他妈乱掉的人，都是不能够正常的观察事物，不能够正常的分析问题。游遍德国这个傻叉说，你把一个刑事问题说成民事问题，说成私事，刑事不刑事你说了算啊，你说刑事问题的依据是什么？不就是共产党的恶法吗？你不就是看着共产党有他妈的一家一胎化的政策，你看这个家庭生了八胎你他妈眼馋吗？你不就是要求共产党去执行这个一胎化政策吗？我操你妈，共产党这个一胎化政策是恶法，任何人突破共产党的一胎化政策都是英雄行为。这一对生活在社会最底层的这人，我觉得做得对，那些给他们睁眼闭眼开了绿灯的那些各级的领导干部，计划生育部门的领导干部，我认为他们积了德，这只是我的立场。你他妈的非着逼着各级部门再他妈执行一胎化，凡是违反一胎化的必须得他妈做成刑事案，我操你妈，你明白吧？游遍德国这个小子在这儿捣乱，我给他拉黑了啊，滚蛋。 Mr. MJ 说徐州已成为中国最大人口贩卖之地，依据是什么呀？你说这话的证据有吗？有证据吗？江州说当然这世道就是渔民多了，看看这次疫情还不清楚吗？向东话说买媳妇过去农村是常态，应该说买媳妇大概是我理解啊，大概是自古以来从来没断过。对，共产党肯定是，你要说找共产党的恶法当中，我估计也有禁止买卖婚姻，所有的国家都有这样的法律规定，但是这中间有需求啊，
很多人生活在社会最底层，他他妈的长得也不好看，成分又不好，又没有钱，你不让他再买个媳妇，你他妈怎么，你还有人性吧？你非要让他，让他妈的执行共产党的所有的恶法，你们这些奴隶，你看着别人挣脱了共产党的枷锁，你他妈的眼馋，你他妈的非得逼着共产党去执行那些奴隶法，你们这些，你们这些家伙他妈什么思维啊？你们都是。火华木艺说，我们问的是徐州八孩女是否拐卖，人脸识别是否可行？你这也是脑残问题。人脸识别什么时候建起来的？那个时候有他妈人脸识别吗？这是2000年之前的事儿。八孩女是否拐卖？应该不是拐卖啊，人家当地的政府不是连续发了这个发文了吗？丰县公安局第一个就公布了，就说不是拐卖，他是有病，有病被这个啊被他这个老公公给捡到的一个女的嘛，有就精神病嘛。你非得让共产党去他妈的去执行恶法啊，拐卖。密斯的建说，当地政府明显不作为。你要看他明显不作为什么事儿，你要让他执行每一条恶法的话，你还能活吗？你们这些傻叉什么思维啊？也就是希望丰县计划生育部门的所有的干部都来解释为什么他能生出八个孩子来，是不是啊？你看着这八个孩子越看越别扭，是不是啊？你还有人道主义的情怀吗？你还有对人的基本的尊重吗？你不就是因为你爹妈不能够给你生八个兄弟姐妹，你他妈难受吧？那你要去问问你爹妈为什么不敢生啊？火华木艺说，那四川的李营是怎么回事？你问我就是个脑，你问我我都理解不了什么是李营啊！我他妈哪知道谁是李营啊？那全国被拐卖的人多了，我操！他没被拐卖大学生，我他妈的能回答上来吗？阿瓦说他是云南人，被同村的人拐卖到江苏的。你怎么说是拐卖呢？你怎么一口咬定你拐卖？你侦破了吗？这个案子你都没有做任何侦查工作，你上来就拐卖，你就是受电影盲山那个电影的影响，你就乱套。我在这儿教你们学会正确的使用你的大脑，你还有智商吗？没有证据就乱说。联合调查组，就是徐州和丰县有一个联合调查组，关于这个事儿，组织市县两级医疗专家对杨某霞精神分裂症进行会诊，并实施综合治疗。目前杨的精神状况趋于稳定，入院检查结果表明，杨某霞牙齿脱落，因重症牙周病所致，其他健康指标正常。这还不错啊。牙齿脱落不是打掉了，谁他妈吃饱了没事干把别人牙打掉？经南京医科大学司法鉴定所 DNA 鉴定，八个孩子和董某民、杨某霞均符合生物学亲子关系。其实这个公安局要求做这个鉴定实际上是违法的，可能绝大多数渔民大众，包括中共公安系统的各级干部，你们他妈不懂，你们这是胡乱侵犯别人的生物隐私。这个要是在全中国蔓延开了，那公安局可以随便抓着你测你的 DNA， 这就不你妈的乱套了吧？这不是，这社会怎么能这么搞啊？
这就像一个小丸子看我李永光你他妈的啊，或者赵岩小丸子这李永光我看你家钱不少啊，哪来的钱买这么多房子，我跟你调查，我把你的银行账户全给你公开了，操你妈的，能允许这么来吗？你看着别人有些东西你理解不了，你要尊重，法律要保护别人的隐私权，这个概念在中国好像没有啊。这些愚民大众，这些妖魔鬼怪，像光棍的张口造谣，孙立军200亿美元啊，王岐山在美国买了100多个房子，我操你妈，老王哪有这个精力管理200多个房子啊，我没有200所房子，我累得他妈的，我也累坏了，根本你以为拥有房产是这么轻松的事吗？哎，这些傻逼，这光棍，这个娱乐养，操！所以我看到这些渔民大众怎么都有国妖粉的特征的，我操他妈的！假如说现在说真话的人太少，对，全是渔民大众，全是流氓啊！我操他妈的，都不跟你讲道理。你看我今天封了两个，咱们这就干净多了，慢慢这个游遍德国这个小子绝对是胡搅搅屎棍，这典型的杠精。上面那个 Freedom Love 那小子我一看就是小丸子，那、啊、就是江涛小丸子，赵大将军，曾小鬼啊，这盲三一耗子，郭文贵，这种人，这他妈的就是纯粹十八级流氓。这个火华木艺的就是个傻叉，根本就不懂什么他妈人脸识别系统，操你妈的，那个时候哪有人脸识别系统啊？啊，我封了俩，干净多了，我这个地儿。其实道理很简单。报告文学是个错误的归类，你要不就是个报告，也是报道，是一个 report 啊，是一个 news report， 你关于这个八个孩子的母亲到底怎么个来历，中共的公安系统需要搞清楚的太容易，一路反掌嘛，现在基本搞清楚了，大家可以去自己再搜一搜，这是第三次啊，我看到了，我看来基本上还就是有一点，就是那个桑某某跟这个人失踪的过程，这个地儿确实有疑问，交代的不清楚。我是一个人道主义者，我尊重生命，生命的奇迹，这个精神病人能生八个孩子，而且个个非常健康，活蹦乱跳的。哎，我感觉到一种生命奇迹的感动，我受感动了，我觉得这俩夫妇他们经历非常难，以后希望这八个孩子当中有一个能有出息就赚了。你们这些妖魔鬼怪，你们在这儿逼着共产党啊执行恶法，要惩罚他们为什么生八个孩子，你们一定会遭报应。而那些曾经网开一面让他生下来八个孩子的这些各级领导干部都积了德，你们现在就希望共产党把这些积德的这些中共干部全他妈打入地狱。你们妖魔鬼怪是你，说你是妖魔鬼怪，你不服，你如果还有良心的话，你摸着看看你是不是妖魔鬼怪。你他妈的逼着共产党执行恶法，执行每一条恶法，这个报应最终会落到你的头上，将来就这么简单吧。这个火华木艺是个脑残，又说了他叔叔现在已经发表声明，你上网搜一下，这个他谁他妈叔叔，谁的叔叔啊？这傻，我把这个傻逼给他拉黑了，这个恶心，因为这种脑残又他妈没文化，又他妈瞎鸡巴造谣。
这个火华木易是个傻逼啊，大家记住这个，他可能叫杨业啊，这是个傻逼。生八孩女的叔叔发声了，说是他女儿，说是他侄女，你核实了？你核实了？现在这些恶搞的傻逼多的是，我操！我首先对于这种来历不明的这种声明的时候，我首先是怀疑的。记住啊，这个电影《盲山》我看了一遍啊，我没看，我看了一个别人的解说的，啊，什么什么歌说电影啊，有的说的不错，啊，十来分钟把这个故事说下来，能看着能想象啊，我看了实在难受，我不愿意看这个原始电影了，啊，但是这个东西拍的呢，其实如果是人家美国是怎么处理这个东西啊，他如果你拍故事片的话，《盲山》那个还远远不够，那应该再刺激一点儿。好莱坞要拍的话，既然是故事片，那再增加点戏剧性，可以搞得他妈的天昏地暗啊，那才好好看刺激吧。那如果是你想拍纪录片，那就真得恢复到原来的本来面目，这个人真名实姓，出生年月日到底是怎么发生的，这个骗子是谁，这个拐卖他的人谁，哪里人，叫什么啊？多大？最后什么结果？电影根本没交代啊！那拐卖的人都没有交代，那没有交代，公安局是不是有责任把那拐卖妇女的抓起来啊？你作为纪录片的话，这东西都得交代清楚。但是中国人现在搞不清故事片和纪录片的本质区别，中国人几十年来搞不清《三国演义》和《三国志》的区别，以为《三国演义》讲的是历史。那不是历史，那是他妈的是罗贯中幻想出来的情节。火烧赤壁，那个赤壁那个地点都搞不清楚在哪里。火烧赤壁啊，三国演义里边赤壁这场战争发生在什么地方，现在还有争议。当然不能说有没有发生过赤壁大战啊，赤壁大战大概是有，一般人倾向于认为有，但是没有那么重要。没有说赤壁大战在三国演义当中那么重要，没那么重要，就是一场战役。正是因为它没有那么重要，所以这个地点不是很清楚，明白吗？是因为这个罗贯中这个文笔太他妈的牛了，他写的太感人了，他太能编了，你不能以三国演义作为历史依据。但是绝大多数人不懂这个，需要我们的教育工作者啊反复的去强调，报告文学这个分类是错误的，报告就是报告，文学就是文学，哎，纪录片就是编故事，胡说八道，好莱坞啊。那么，不是，纪录片是真实的啊，中央纪录片，这问题是你看看中央纪录片那个，中央纪录片电影制片厂还在吗？不知道在不在？我小时候经常看纪录片，那是真的呀，西哈努和秦芳访问北京，真实记录啊。啊，真的吗？纪录片是真实的，可以作为真实的依据，可以呈现法庭作为证据的一部分。故事片就是《盲山》《盲井》这样的电影，它不能够作为证据，它不是真事儿。你的归类它就首先归在不是真事儿那个地方。但是绝大多数电影这个观众，《盲山》看下来，《盲井》看下来，你以为那是真的，而且这个介绍当中也说这是根据一个什么什么原型改编的，问题是你这就乱掉了。所以绝大多数 99% 以上的中国人没文化就受影响，就跑我这，我他妈的刚想如实的讲点啊，这个真凭实据讲点高屋建瓴的这个八个孩子的母亲这个精神病人的这个状况，我刚想提供一点稍微靠谱稍微啊这个高屋建瓴的建议，站在月球上评论这个事儿，我没有任何利益关系啊，我跟这事没有任何利益关系啊，除非我他妈尊重人权，我觉得你们公布人家的病情，公布人家的隐私，公布人家的亲子鉴定结果，
这是违法的，知道吧？哎，这个倒是没有人敢谈。但是有些傻逼，两三个傻逼跑我这儿，他把能量大战着发疯啊，就被我拉黑了啊，被我拉黑了。Quick G 说：“你不要说他赵大将军，抬举他了，我叫他赵鳖孙子。哎，这你叫他鳖孙啊？赵岩跟盲三儿一样，他妈的臭狗屎、垃圾，都是东北的他妈的地沟油。赵岩之所以能够玩的这么大，就是因为他成功的俘获了魏京生，同时俘获了王军涛。”这俩民运大佬被他们赵岩玩于掌骨之间，那配合他他妈出来忽悠人，这他妈的是比较丢人。Mindy 曲说老李眼里含着泪水，爱的深沉。我们没有泪水啊。爱的深沉是没假，我对于像徐州精神病母亲生八个孩子这个事儿呢，我首先看到的是生命的奇迹，甭管他是怎么来的，每一个生活在社会最底层的人都有自己的悲惨的故事，这个悲惨的故事按照托尔斯泰啊，不是，按照托尔斯泰的归类，每一个不幸的家庭都有各自的不幸。这个哈佛大学有另外一个学者啊，叫孔菲利 ，Philip Kong， 他说了一个，他研究这个康乾盛世啊，研究乾隆盛世，他说他有一个名言啊，他是根据托尔斯泰这个名言改编的，他说每一个盛世的故事都差不多。啊！但是每一个盛世走向衰落的时候，各自的故事是不一样的。啊，他这个老兄，哈佛大学一个博士生，他做博士生的时候呢，他妈的研究了一个非常冷门的一个知识。你们搜一个概念叫叫魂，叫呼叫的叫魂儿，就是你的魂呐、啊，魂魄的魂。这个是乾隆33年发生在中国江浙。长江三角洲一带的一个非常荒谬的一个恐怖事件啊，在当地乾隆33年，大概康熙这个狗操的活了60年是吧，乾隆这个狗操的是他的孙子，也他妈活了60多岁。我们都知道的是乾隆是几次下江南，他为什么下江南你们知道吧？他老去江南干什么？江南是什么地方？所谓江南就是今天的江苏省和浙江省，这两个地方是明朝的根据地呀、啊。明朝北京是北京，南京还有另外一个陪都的。啊，南京、苏州、杭州这个地方是明朝反清的大本营。那个地方的人民比较聪明、能干、富裕、鱼米之乡。那个地方是明朝的根据地，那个地方的读书人特别多，出了很多状元，出了很多啊，这个当官的。清朝推翻了明朝之后，大家知道吗？明朝的官僚体制完全被清朝继承下来了，也就是说省地县级的领导干部在长江三角洲那个地方内的官员全部都是原来明朝的官员。所以说在康熙33年的时候，也就是说那个康熙盛世达到最顶峰的时候，发生了一件事儿，啊，就是当地在流传的一个叫魂的传说。啥意思啊？就是说就那个地方当地老百姓都传说，千万不要被剪了辫子啊，剪了辫子这个头发只要落到坏人的手里，这个坏人可以施魔法把我们的魂给抽走啊，你就得病你就死人。哇塞，那个地方在乾隆33年的时候，当地人民就抗拒剪发啊，这是进入一种超级恐怖状态。这一下把他妈的乾隆帝给惊醒了啊，乾隆帝就开始像今天的习近平一样啊，在全国打击这些，这是什么人造谣啊，妖言惑众。
叫，呼叫的叫，魂儿就是魂魄的魂，叫魂儿，你们搜叫魂儿，油管搜或者是百度或者都有一本书的书名叫叫魂儿。这个书的作者孔飞利是哈佛大学的博士，后来在哈佛大学当教授啊，此人已经去世。他讲的这个故事是一个历史的真实，发生在乾隆33年盛世最顶峰的时候，从这个事儿之后开始进入衰落。你要说寻找清朝衰落的起点，就是乾隆33年，这个标志性的事件就是这本书。但是他说的这个事件，咱们中国的正史记载里面没有，民间的记载也都没有。连这个清朝有很多文人墨客喜欢蒲松龄这样的啊，写着没有，怪了吧？要如果不是说由于这个哈佛的博士生去挖这个东西，把这个案彻底破的话，你都不敢相信。这个80年代改革开放之后啊，中共为了表示他的开放，就把清朝宫廷的档案对外国人开放。比如说咱们北大历史系一个博士生想去调阅乾隆的那个亲笔御批的那原始档案，想看一看，不可能，你看不到，不对你开放。但是如果你是哈佛大学的一个博士生啊，你通过中共的有关部门提出申请是可以做成了。所以哈佛大学当年有一个博士生叫孔飞利，他到北京啊，找到了中共有关部门，说我想看看乾隆的原始档案，中共给他啊给他特批让他看，他看到了，我操，他把乾隆爷当年批的那些侦破教魂案件的这些原始的批文拿出来，吓坏了，我操，把他吓坏了。当时涉及到12个省要就是秘密的抓捕反革命妖党啊。我今天呢就不讲了，今天那个是个很大的一个事儿，你们搜教魂，有很多人做了一些这个讲解啊，但是他们讲的呢就是缺一点东西，那就是没有一个上下文。其实乾隆这个狗操的登基之前，雍正13年也发生过一件类似的事儿。雍正十三年在湖南有一个秀才，这个人的名字叫曾静，曾静，安静的静，平静的静。曾静在全国到处串联，到处造谣，他就愣说雍正皇帝篡了位，他篡改了这个，其实就是政治谣言嘛。他还造了一个什么谣呢？他说岳飞的八世孙还是多少孙，反正岳飞的一个直系吧下来啊，叫岳钟琳，他是陕甘总兵岳钟琳，相当于清朝雍正年间陕西省军分区司令岳钟琳。说岳钟琳正在密谋造反，为什么呢？因为他要给岳飞报仇啊，这些满族人都是金人的后代，就是金兀术的后人，哎，这个老岳家跟老金家是他妈的有仇，所以那个来自湖南的秀才曾静在全国串联早的时候，后来被侦破被抓住，押解到北京。当年啊，那个雍正还是有底气的，雍正说这小子胡说八道，雍正自己心里有数，我有没有篡改康熙的那个遗嘱我知道啊，你他妈造谣啊，就像赵岩这个狗操的啊，这吃软饭这狗操的愣说我李文宽卖了大参考得了多少一大笔钱，然后我买了多少房子没有分他5000块钱的稿费，他觉得很气愤，我操你妈赵岩，这是假的呀，我他妈可以随时跟赵岩这个狗操的当面对质啊。那人家雍正也是心里有点，说我他妈没有修改康熙的遗嘱啊，你这个曾静这个狗操怎么能造谣呢，抓过来我亲自审他。雍正亲自审这个曾静，当然曾静是假的嘛，曾静是他妈就造谣嘛，就是捣乱，就是想颠覆嘛，颠覆他妈大清朝的统治嘛。最后曾静当面说我错了，我愿意接受惩罚啊，两个人谈的挺好，这个雍正皇帝成功的啊，这个说服了这个曾静，曾静认错，那按说应该砍头啊，
没砍头，就是免他一命啊，你恢复自由了，你既然认错了，那我就。所以有一本书啊叫大义觉迷录，你们搜搜大义觉迷录这本书，这个是雍正自己亲自编订的一本书，一个资料，就是涉及到这个曾静谋反事变、造谣事变这个整个事件的原始档案，在社会上广泛流传啊，下发到这个省部级啊、县团级，可能是，反正当时全国人民都能知道这本书，能读到这本书。后来没多少年雍正就死了吧，雍正死了之后，康熙这个狗，不是康熙，是康熙的孙子乾隆这个狗操的继位。你知道乾隆上位之后做的第一件事是什么吗？就是第一个推翻他老爹的这个判决结果，把曾静杀，把那个大义觉迷录这本书收回、销毁、查禁。乾隆这个狗操的在威稳上狠、稳、准。那所以你们要看这个《教魂》这本书或者这个相关的节目的时候，你得记住这个曾静的故事。我为什么关注到曾静的故事呢？是因为有一个海外华人学者叫高盛涵，他写过一个曾格的故事。这个曾格的故事发生在美国，在马萨诸塞州吧，在纽约州。这曾格这小子呢，乱印资料，他就实际上是他想出版自由，印一些东西，老是攻击纽约市的市政人员的腐败行为，结果被告了。这个也是在雍正十三年有一个判决结果，那个判决结果当然是判曾格赢啊！你要在美国讲出版自由，出版自由，法官判出版商赢，起点就是雍正十三年那个曾格案。这个高盛涵先生就是写过这个文章，我读的时候印象很深。我一查那一年，我操，这不是中国有一个同类的案子吗？那就是曾静的案子。所以曾静和曾格，我曾经作为一个节目，你们搜索我的老视频当中应该有，就是讲这个段子。但是现在没想到有一个哈佛大学的孔飞利，这老兄更他妈神，在一个中国历史上没有任何记载的这么个事被他给挖出来，从他爸的皇宫秘密档案，从他爸的乾隆的秘密档案当中就相当于找到了他妈的中共中央档案馆对他开放，他们从那儿找到了所以这个老兄后来当了教授也很牛被这个陈坚教授有一个陈坚教授给翻译成中文，在中国三联出版社出版了。这个陈坚呢，我就是前两天讲这个周恩来的事儿，我还做了一个短视频，对他的一段讲话有所评价，就涉及到基辛格想玩这个中共，想玩老毛，想玩周恩来，这个把周恩来给忽悠了，没想到老毛把周恩来，所以为什么周恩来临死之前老是被批啊，指桑骂槐的批周恩来是个投降派就是因为这个事儿，就是周恩来给基辛格谈判的时候呢，基辛格说我这儿有一个牛逼的一个技术，我准备卖给你或者送给你，或者咱们合作，咱们建一个热线行不行？周恩来说好啊，我要向主席请示一下。主席说恩来不可以这是一个，就说老毛这个小子是对美国是看得比较透的所以老毛讥笑周恩来说他是宋江嘛，批周公，批林批孔批周公，然后是评水浒批宋江，都是影射周恩来。这个是发生在73年、74年、75年的事儿。76年1月，周恩来就死球了吧？伴君如伴虎啊！同时还有一个邓小平，1979年，他想搞掉华国锋，那么他首先要搞定美国嘛？他到美国来访问的时候，涉及到打越战当中的事儿这个就是那个陈坚教授有一个讲座，讲到这个地方，我有点点评。得往前翻，昨天或者前天我做的一个视频，那个还是相当有意思的那个是给专业人员看的。
红卫兵一号这小子又来了，我拉黑不了你吗？拉黑了红卫兵一号。红卫兵一号这种傻逼呢，他非得造我谣说李洪宽收了共匪的黑钱，黑你妈了个逼呀，操，扯鸡巴蛋，拉黑了。行，我今天先讲到这儿吧，谢谢大家，再见。